这次好像是事情之后第一次露面，对不对？现在心情一段时间的心情跟单身的生活，就是慢慢调试。来，再看过来，中间这里，眼神来这里，来这里，中间这边，要吧？以前来到一样的场地，第一次在台湾看歌曲魅影，然后觉得好好玩。对，我是小时候有学声乐蛮多年，然后那个时候老师就常常拿歌曲魅影给我们做教材，所以就是对里面的歌旋律都是蛮近的。然后这应该我们第二次看，所以还是很男配角是我的同学，是非常非常巧合，所以这一对就是那个 Phantom 的对手，就是对，就是 Rawls。对，是那个饰演的 Raw 的那个角色。哪里的同学？是我在芝加哥西北大学的同学，我们以前是一起读声乐。我昨天晚上还带他们去宵夜，然后就是介绍一下台湾一下，然后我们喝一些饮这次好像是事情之后第一次露面，对不对？现在心情一段时间的心情跟单身的生活，就是慢慢调试，然后应该是说也很多朋友陪我。然后也尽量不让自己停滞下来啊，继续工作，都很不错，谢谢。因为现在好像越来越漂亮，而且瘦。有吗？有啊，在运动。有运动是不是？我花很多时间运动啊，喜欢，然后培养新的兴趣。以前也有，就没那么认真，就是。但现在就是，可能前阵子疫情的关系，时间多了，然后就想说，那就来好好的练。就是运动一下，所以就找教练啊，就把自己的时间填满这样。培养什么新的兴趣？就是运动。其实运动真的需要蛮长的那个时间去习惯，因为我也不是像以前偶尔做做有氧而已，可能就是找一对一的教练啊，然后去做重训这样。所以现在主要就是重训为主。重训、有氧，我老师都排核心啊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然后核心的桃花嘛，毕竟健身房也是有蛮多帅哥。嗯，没有因为运动有桃花，但是朋友是蛮多的，其他方面有桃花，很多朋友陪我。那工作上有没有新的一些规划？是专辑进行中这样，我就是期许自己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不要停止，而且唱歌也是我最大的热爱，然后就是收集自己的心情，透过音乐跟大家分享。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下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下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下，敢嘴就来辩。